谢谢啊，没有。那个谢谢大家今天来参加这活动哈，不好意思晚了一点，然后到这儿呢又把这个现场又给改了一下啊。反正我希望呢，就是说在今天呢，咱们可以比较自由的一个交谈啊，大家可以这个提各种问题，我们可以有一个讨论这样的啊，好吧？那咱们就开始，抓紧时间，然后看谁有什么问题，我们可以随意讨论，徐老师您好，我有一个问题，就从您早期的版画创作到后来的鬼打墙，以及天书、地书、凤凰，再到我们近期大家都看到的电影创作，您整个的一个艺术媒介的变化发生了一个巨大的一个转变，那而其中这种转变跨度是非常巨大的，艺术媒介的使用也是很惊人的，因为最早是木板木刻最传统的，然后到现在是一种非同一般的一种电影创作方式，那我想请问您，您觉得您这种媒介对于您丰富的思想来说是必须的吗？或者说媒介在您的艺术创作中起到什么样的作用？谢谢。我的创作呢，说到根儿上呢，我不注重材料，就是形式风格啊，这个我也说过很多遍了，实际上说着就没意思了啊。就是说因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艺术家重要的是，其实重要的我们做艺术一定要清楚，就是做艺术家我们到底在干什么，我们是要创造一种风格，还是我们要这个表达过去人没有表达过的思想啊，那你选择前者，那你就是一种方式，你要选择后者，那就是另外一种方式啊。那对我来说呢，其实艺术是什么呢？其实艺术就是说一些过去人没说过的话，那你要把过去人没说过的话说好说到位，那一定要找到新的说话方法，那这个新的说话方法作为艺术家来说是什么呢？那就是新的一种表述法，但是这种表述法呢，它不是语言的，它是通过一种材料所呈现的，就是艺术家最终完成的工作就是这一段工作，说实在的，就是你是不是找到了一种能够对位于你想说的这句从来没有人说过的话的一种材料也好，一种方式也好，一个空间也好，你知道吧啊。而你要把这句话说好，过去大师的所有用过的语汇其实都不能直接拿来用，就这么简单。为什么呢？因为你说的话是没人说过的，而是这个时候才需要说的。过去大师创造那些语言都是说他们那个时候要说的话的，它是这么一个关系了。再一个呢，就是说我自己过去使用过的语言也是不能直接拿来用的，因为20岁时候我，30岁时候我对社会的认识，对这个世界的态度和现在一定是不一样的，所以那个时候的一些比如说你说版画啊，我过去做过大量的版画，木刻版画，那个时候的语言能不能直接拿来用都是我创造的语言，但事实上不能，因为我已经不是那个时候的我，再一个呢，世界也不是那个时候的世界，它的问题是不一样的。比如说哈，蜻蜓之眼和最早天书的关系，事实上呢，在西方很多批评家就是他一眼就可以看到天书里面的很多的手法和蜻蜓之眼的手法是一脉相承的，因为最后他们发现啊，这个艺术家其实特别喜欢用巨大的工作去制造一个事实，但是这个事实呢又是虚幻的或者说不存在的，你知道吧，他是这么一种关系。包括很多人可以意识到蜻蜓之眼里面有徐冰最早的对于版画的这些核心概念的理解的结果。为什么这么说呢啊，比如说其实版画到底是什么东西，不是木刻，不是铜版画，不是一张画的形式，而是什么呢？而是版画这个画种它最核心的概念是什么。所以我那时候研究生的时候，我就一直在琢磨这个东西，结果发现实际上版画它一个是它的复数性，一个是它的规定性印痕，你知道吧，之所以有这两点
所以呢，是油画和国画和任何其他画种所没法取代的，所以版画这个画种才能存在，你知道吧？那像这，比如说这个复数性，其实是我之所以可以获取这么多的监控素材，是因为复数性使这些素材可以像那个孙悟空这个小猴子变出来，它可以遍布世界各地，所以我才能够获取。这个核心的命题其实都是复数性，是吧？规定印痕怎么呢？简单讲解释就是说，油画也是印痕，但是版画是规定性的印痕，而油画是流动性的印痕。它就跟我们的个人的情感和随时的，这个生理状态是发生关系的，而版画不是，版画是间接的，你知道这意思吧？所以现在其实我继续深入这个版画的概念呢，其实我是觉得，版画还有一个特别巨大的特点，是当时我没意识到的，而现在我意识到了，就是它的间接性，就是它的间接表达性。间接表达性这个东西呢，其实是，和复数性是一样的，它具有非常当代的意识在里面。比如说我们现在的每一个人的表达，其实基本上都是通过间接性的表达，你知道这意思吧？这是我们今天生活的一个这个世界的一个，我们与整个世界关系的一个非常要命的一个课题，我们必须反思，你知道吧？我就这么说，比如说我们每个人都有手机，而这个手机呢，其实我们每个人活人其实都是通过这个手机的间接表达向世界发布我是什么人，或者说我跟一个人的这种沟通，即使是我们坐着吃饭，也可能我用这个微信的间接表述来表述我的一个通知，对吧？就这种间接表达性呢，就是它通过一个中间媒介来表述，这个可就是版画，它通过刻了一个木板，然后再转印到一个另外的一个表达体上的这么一个间接性，最后你发现这个版画这个东西它越来越当代，你知道吧？所有的最前沿的领域其实都和复数性和间接表达发生关系，你知道吧？这就是我刚才回答你那个问题，就是说为什么你的东西它可以总是在不断的这种在表达语汇上它在变化，而它又有一种内在的推进性，其实说到根上还是你思维的推进性，对吧？石老师您好，就是我有一个问题，就是科技在我们现在生活发展当中已经处于一个很大的冲击力了，但是我们人类的感知是有限的，在很多科技系统当中，它是一个非常庞大的巨大的一个科技系统，在我们如此弱小的感知能力上，作为一个艺术家在创作的过程当中，他是怎样去整合这些东西，怎样在这一个如此庞大的一个感知系统之下来面对一个弱小的人的个体去感知它？其实总的来说哈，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就是说我们一个自然人哈，他都必须面对一个整个的世界的一个颠覆性的一个改变啊，那作为艺术家呢，我们认为艺术家是个人表达的，或者说是一种天才的创造的，是吧？这个东西是不能取代的，事实上呢，在我看来呢，其实，在今天所谓当代艺术或者当代艺术家，他的这种创造力，是吧？那个实际上是远远不及这个社会创造力的，和这个科技给我们的人的生活的改变和思维的改变，所带来的新的思想能量和思想动力的，你知道吧？我们千万不要把艺术看得这么重要，觉得我们这个领域是最有创造性的，
其实呢，有可能这个领域是最没有创造性的，或者说这个领域有可能是一种假装的表面的创造姿态的。比如说我现在就感觉哈，我现在就感觉就是说这个艺术家确实有一个用什么东西跟这个巨大的科技体较劲的这么一个问题，你知道吧？就是说你的这个艺术的力度，就是艺术的力度，其实我说的都是思想的力度，而不是技术的力度和你的科技的这种力度，你知道吧？这种思想的力度呢，或者说你的作品的核心的部分到底有什么东西，这个东西是不是足够的对人类有启发，而是在那些科技的领域里面所没有的东西的，哪怕一点点它没有的东西，我觉得都是可以和科技较劲的。而这种较劲的关系呢，就是我总说是51%和50%的较劲关系。你的艺术的这个核心的概念有那个一的时候，你的作品才有一点点价值。如果你没这个一，那你作品毫无价值。所以我就老说这个其实在今天的很多的所谓什么艺术科技啊，什么这种展览啊，我觉得基本都是科技展了，都是科技展啊。但是这就有一个问题，大家看着确实好玩或者有意思，就像咱们这次展览差不多是一个游戏和玩具的展览，有太多的这种动的东西，大家看着太好玩了，但实际上呢基本上是一个去思想和去政治和去社会性的这么一种倾向的展览啊。所以这里的它问题就是说，我们是不是有这个能力跟这个科技较劲？如果没有这个东西呢，你的艺术呢将会是很快就会成为旧艺术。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实际上科技呢，它可能下个月或者半年以后它就有新的科技出来了。如果你的艺术呢以这个新艺术的一个名称，但实际上呢等新科技出来以后，你的艺术就成了旧艺术，几乎可以什么都没有，毫无价值，你知道这个意思吧？啊，它是这么一种，我觉得是这么一种关系了。我是今年的研究生毕业生，所以我想就毕业的这一个阶段提问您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呢，就是我们到现在毕业的这个阶段，会有很多思考，就想说艺术创作中到底应该保留什么，也就是说在艺术创作中的单纯性，以及刚才您提到的借鉴性，还有我们在创作想法上的那种扎实。其实这也是一个其实比较也是比较值得讨论的一个问题。而且呢它是什么呢？就是说在这次我们还说这次展览呢，其实我感觉其实很多的这个作品呢，我感觉我们的同学没有真正的理解这个，我这个做这个艺术到底，我其实还是一个核心的问题，这个艺术创作到底是干什么，你知道吧？所以很多作品反映出来呢，就是说有点那个花里胡哨的，有点特别好玩。我觉得其实这个都不是艺术的一个我们的作为艺术家最重要的东西啊。而这里面反映出的东西呢，就是说怎么样把我们的思想和怎么样把我们的这种核心的概念用一种这个最有效的一种语汇给它说出来。我觉得一个作品首先你得判断它是不是值得做，知道吧？其实难的就是说你知道什么东西不值得做和什么东西值得做，知道吧？要我说很多艺术作品呢，我不能理解为什么费那么大劲然后还去做。其实有些东西不值得。为什么不值得？是因为它里头呢费了半天劲，其实它没有提示任何新的概念，你知道吧？那有些
作品为什么值得做，那就是因为呢，它有可能，如果你表达的充分，它有可能给人类文明提示一种新的一种，观念或者一种价值，啊，而就是说这个东西就是说值得做，它有一前提，就是说你的，你的提示这个概念呢足够的结实，就是足够的这个实在 solid， 足够的结实啊，而且有充分的这种，这种理由，知道吧？啊，而你这个东西，你有了这个东西以后，你的作品呢就可以什么呢？就可以简洁起来。你说这意思吧？是因为你很自信的知道我要说的话是什么，所以我表面的说话的方法，就可以非常的清楚和简洁。再有一个毛病呢，就是说这个，假装的做了非常深入的学术研究和准备，你知道吧？就是我们的后来有一种倾向，一种作品，就是说他做大量的社会调查，你知道吧？比如说我上学几年，我都做社会调查，我向上万个人问，生活的意义在哪儿？或者说我去一个小镇，这个研究这小镇的什么一个墙皮上所反映出来的什么东西，我可以做一辈子，我可以收集无数多的这些在一个墙皮上的不同的现象。可是呢，然后最后展示出来以后，最后感觉，哎呦，他太了不起了，他花那么多功夫，他对这个课题研究太深入了。可实际上要我说呢，这类的作品呢，实际上思维是懒惰的，你知道吧？可以说是一种劳动模范式的工作。因为什么呢？实际上在他的思维本身并没有推进。真正难的不是你每天到一个小镇去收集东西，而是真正的你的思维是不是真正有一点点推进，哪怕一点点，那都是了不起的，都是值得的。这个包括文章也好，包括什么艺术也好，他真正厉害的人呢，他就是用一句最简洁的一个表述，不是那种花里胡哨的引用各种各样的什么西方名词或者学术名词的，他就可以把这事儿说得很到位，你知道吧？嗯，一个东西怎么样把它提纯到一个非常简洁，嗯，那都是几代人那么积攒下来积累出来的。那对我最有启发的一次是在中国大剧院看那个日本的能剧。日本的能剧呢，那次看了以后我特别有体会，你知道吧？啊，我觉得这能剧真的太了不起了，它最后是居然比京剧还要简洁。京剧这个一招一式都是被这个程式化的，都是相当简洁的了，而能剧呢，它这种简洁到了以后已经不能够再简洁的一个程度。它就是说下台的动作它都不是，哎，我演完了以后我转一身我走下去了。他如果这种状态哈，他最后退场和下台呢，他都是不转身的，他都是要那么倒着退回去的，你说这意思吧？然后下台，这是一个特殊技术。这个他为什么要这样？后来我就在琢磨，其实呢，就是他希望他的表演简洁到了没有更多的一个转身的动作，你说这个意思吧？他是这么一个东西啊。嗯，而这个能剧呢，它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它都是戴着面具的，是因为这些面具都是都是规定好了的，就是它本身的概念和内容和象征性都是规定好了的。而我们每一个世俗人的脸呢，其实都是复杂的世俗的，这种为这个剧，为这么崇高的剧，其实补充了很多乱七八糟的东西。比如说我后来和动物一起工作，最后我就发现和动物工作呢，可以让你的作品变得很单纯，是因为
动物呢，它不给你掺杂乱七八糟的个人的杂念和思想，而让你的表演或者作品变得复杂化，你说这意思吧？啊，而农技里头有一个特别了不起的部分，就是说，因为它都是戴着面具嘛，那个每一个表演者呢，这个他这都是一小盒子，你知道吧？上台之前把小盒子打开，他对着那个面具，他说什么呢？他说我该演你了，就是他有这么一个仪式，你知道吧？他对着那个面具说，我该演你了。意思就是说，我表演的不是我的世俗的肉身，而我表演的是你。所以你想想，这种单纯性，真的是比起我们今天的当代艺术，或者说比起我们的什么各种连续剧的复杂的台词，我觉得真的有一个艺术的一个高下之分，你知道吧？嗯，它是这么一个东西。那就是我们到现在这个阶段，在艺术创作中应该怎样再推？也就是说，怎样的去，就作为我们毕业生来说呢，怎样的去再达到这个单纯度，或者说是我们作为一个人的创作，怎样能够更有效的展开？简单说就是我过去说过那话，我就是说你不要太在意自己的艺术作品本身，而。你必须要懂得吸纳社会的能量，这个东西很简单，其实就是说艺术系统本身的新鲜血液不是这个系统本身获取的，这个系统有什么就已经有了，而没有的东西一定是在系统之外的。我想举一个例子，就是说那个我的一个朋友也是非常重要的艺术家，就是台湾的在美国生活的艺术家谢德庆，然后大家可能都了解他的作品啊。谢德庆这个人呢，就是说他呢，其实在我看来是真的是很了不起的艺术家。就是说他的工作本身的这种对人类文明的推进，或者说对人的这种极限的推进，其实是极其有价值的，那是毫无疑问的，你知道吧？就是因为他太前卫了，这个当代艺术史不知道给他怎么往里放，你知道吧？他有这个问题。那他的几个作品，比如说最早的把自己关在笼子里一年，后来又什么打卡一年，你知道吧？这打卡这一年就说明他这一年都不可能睡觉连续超过一个小时，你知道吧？还有什么在野外生活了一年不进屋檐下的这样的等等的，还有我特别喜欢他跟那琳达的那个琳达就绑在一起，那个就是一个绳子绑在一起，就是在一个可能两三米的距离内，这个等等，这个大家可能了解。从他完成了开始那个四个作品以后，他其实基本上没做什么，但是他有一个说法是，我又做了一个作品是七年什么都不做，你知道吧？当然这个当然是一个好玩的说法，但实际上呢，我是觉得，其实我们从最早认识，包括认识之前，其实。我们就很多电话通话，你知道吧？他其实一直在寻找还有什么可能能够比我的这个四个作品更有推进性的作品的呈现，因为他要求高，所以他没有一点点的这种往前的推进，他是不会做的，知道吗？有一次我和他去。纽约的这个下城去排队买披萨，那个披萨店据说是纽约最好的披萨店，所以那队特长你知道吧，特别长，就上百米那么长。然后呢前面就是那个双塔，我们就是一边聊天一边看那个。后来我就跟他讨论那个事儿，我们俩我就说呀，我说我在这个Madison Wisconsin 的时候，我刚去美国的时候在那儿，我就说，有一个不是艺术领域的现象，是一个计算机领域的一个年轻人做的事情。我说我特别想跟你分享这个。那个年轻人做了什么呢？就是说当时呢刚刚有这个网络购物，所以这个年轻人呢，他呢本身是一个大概是什么一个高中生，可能是刚毕业，他。特别喜欢电脑，他妈妈就说：“你整天在这儿电脑面前瞎捣鼓，你能靠这个吃饭吗？”
后来呢，他呢就可能这个事情大家也了解，后来他就说我就是可以吃饭，当时刚有网络购物，所以他呢就说我这一年我不出门，我就所有的我的用品都在网络上订购，你知道吧？啊，后来呢他就真的去实现这个东西。由于这个东西呢，各大公司特别是跟那个网络跟计算机有关的公司就是给他投资，你知道吧，觉得这是一个有意思的现象，最后就是跟踪他嘛，是吧，安了各种各样的什么摄像头什么这那的，然后他最后呢还真的一年就没出门，最后就是活下来了。当时我就意识到这个年轻人的行为，我觉得是如果从行为艺术上讲，他是最有核心的试验性的值得去做的行为艺术，比任何的什么表演啊、脱个衣服啊什么的、打个滚啊什么的要不知道有价值多少。虽然他是不以艺术的目的为行为的，你知道这意思吧？后来呢，我就把这个事儿跟谢德庆说了。谢德庆他这后来一直在排队，他就没说什么话，你知道吧？他就一直在那儿琢磨。后来过了好久，他说我们俩平了，就是他和那个年轻人，他说平了，因为他懂得这个人的所做的行为的价值。就是我们设想，如果这个年轻人的行为是由谢德庆经过了这二十多年以后又拿出来的一个行为的时候，那我觉得谢德庆就更厉害。这个年轻人的东西为什么厉害，是因为其实他讨论和试验和面对的是我们人类将要面对的一个很要命的课题，你知道吧？啊，当然每一代艺术家有每一代人的事儿和他们的这种思维的这种视角，但是呢可以说我们这一代艺术家或者说谢德庆这一代艺术家可能就没有过多的关注艺术系统本身的这种抵抗和这种颠覆，而其实是并没能够继续的从这种我们的人类的生存状态或者说未来的生存状态可能所遭遇的问题中获取创作的思想能量，其实就这么一个问题。所以你说我们怎么样推进我们或者毕业了以后我该怎么办，我的作品已经很棒了，或者我的老师已经给我最好的评价了，但实际上真正的推进确实是不在我们的这个艺术知识本身，而在这个之外，才有可能啊。因为在这之外呢，它有太多的未知和太多的思想养料了。我有一个假设啊，假设就是我想，也许在未来可能不久，表情包会成为替代英语，然后变成一个全球性的它的一个通用语言。甚至我想，我是不是可以用一年的时间，我不用跟任何人说话，就是交流，就是我包括微信回复，包括甚至论文各方面都用表情包来代替。就是这种文字是不是也许我写了，它可能会就是不像表情或者这种通识性的这种更适合交流，就是可以这么一个设想。对，你这个设想挺好的，也挺大胆的呀。这个其实是有意思的，你知道吧？这和我那弟叔其实有一定的相关性，你知道吧？弟叔后来能做出来，就是因为这几年这种所谓表情包，或者说这种表情，不是表情，就是说这种指示的符号，生长得特别快。所以从我有那概念的时候，要用这些东西写一本书的时候，其实那时候写不出来，因为没有这么多的表情包，那时候只有一套。而后来呢写出来了，是因为是后来发展太快了，有上百套上千套的表情包，你知道吧？这个和倾听之眼那个所使用的材料有点像。其实我特别喜欢使用在生长中的还没有成熟的材料，比如说这些年表情包的生长之快，而它的表述的这种能力的增长之快，
实际上是我们远远超出我们的对它的一个计划和想象的。比如就是说，实际上呢，这个表情包哈，它有很多东西是我们的传统文字所没法表述的，你说这意思吧？啊，比如说我跟谁这个微信，倒挺晚的了是吧？来来回回，来来回回，但是用我们的传统文字呢，谁都不好意思把这个几个字写上的，说我该休息了，我不跟你说话了，这几个字。但是呢，他就可以发一个月亮。你要会懂得表情包的人哦，他知道哎，该这差不多该停了，或者对方不想再跟我聊了，这就是表情包的特殊的表述的功能，而是传统文字没有的。再有比如说什么，有人可能他不太爱说我爱你这那的，可是有了这个表情包以后呢，最后他可以乱发，谁都可以说我爱你，他可以这叫什么文爱吧，这叫就是说我同时可以发给100个人，我都爱他们，你知道吧？那这个就是表情包所特有的，而跟过去我爱你这几个字儿，它的这种含义和它的那个内容的容量是不同的，你知道吧？啊，而这个我这么多年弄这个语言文字呢，其实我后来特别深的体会就是说，这个一个文字的它的成熟度和它被理解和被使用的这种功能的提升，其实不在于这个文字本身，不在于这个文字本身，你知道吧？而在于使用者和这个文字系统本身长期的使用而建立起来的一种相互补充和相互填补这个空白的这种能力。你觉得这个哑语，手语和哑语复杂，或者表达东西充分，还是这个表情包，或者我那地书的这种表达充分？这个很难，就是它有适应不同的语境。我觉得现实生活中，我跟你面对面交流，可能就是，如果不能用文字的话，它可能手语就更方便一点。但是如果我在网络上交流，可能就是这种就是表情包，就是它更简短一点。像您的地书啊，我可能觉得它更像一个故事的那种长篇展开的那种表情。是的，这个地书呢，其实刚出来的时候呢，大家其实挺不习惯的，你知道吧？读起来。但是现在有更多、越来越多的人，特别是年轻人，特别是孩子，他们读得特别快。他总是一个家里总是跟过去相反，过去一个传统文字都是家长给孩子讲，现在都是孩子给家长讲，这是什么意思？这是什么意思？他们读得特快，你知道吧？等我们这一代人懂得传统文字的人都死光了以后，最后有可能表情包这些人，使用表情包或者这么长大的，或者看地书长大的这些人，可能那个东西更方便。就我刚才说的这一个语言的成熟度，它是在这个事情上，而不是语言本身的。你说意思吧？那这种表情包的这种表述，随着这几年，你看它的功能和表述能力真的是急速的在上升。徐老师您好，我有一个问题，就是我看到您很多作品都是由比较宏大的工作量构建起来的，比如说早期的天书，然后汉字的性格，到近期的蜻蜓之眼，感觉您好像很看重工作量，甚至是作品背后的工作量很大一部分是支撑了这个作品的价值地位和分量感，就想请问你怎么看待工作量和作品之间的关系？它是一种有意为之吗？然后还有刚才您提到了艺术跟科技的关系，就是艺术在做那1%的事情，所以我想请问，这个工作量的累积，它是否对那1%也有一些帮助？谢谢。它这个跟个人的性格有关系啊，和你的这种艺术的态度也是有关系的啊。我呢其实喜欢做这个，我喜欢做这个别人做不了的事儿，你知道吧？如果大家都能做的事情，那就不值得我去做，你知道吧？我有这么一个概念。
你只要是有把握这个东西值得做，那你必须要非常认真的去做啊。因为有些东西它是靠这种一个认真的态度，而最后让这里面的艺术的艺术的这种力度在转换的，就像天书似的，如果你写一两个假字出来就没有意义，如果你写一篇假字出来也没意义，但是你用这些假字，然后又都是你刻出来的，然后再手工印出来，印一本书出来，它的这种里面那种所蕴含的那种哲学和悖论的力度就在增加。因为呢，实际上别人很难相信居然有一个人花好几年的时间做一个什么都没说的事情，这本身就和我们正常人的思维和理解事情的这个角度是有一个错位的，你知道吧？啊，我觉得这种错位其实很重要的，你知道吧？所以呢，其实是，我作品有些看起来其实是，好像是挺简洁的，或者说，但是其实它里头那个工作量是巨大的。所以我们其实每一个美术学院毕业的学生呢，其实最终可能要看一个东西，就是说你对这个事情的，这个要求的高度，你知道吧？就比如说有些人呢，觉得这个打磨这一块木板，可能打磨到这儿就差不多了，70%。但是可能有些人就认为，我必须打磨到100%，我才满意。这里面是不同的，你知道吧？啊，对，其实有时候艺术的高下，它有时候就差一点儿，但是就看谁有这么一点点，你知道吧？老师你好，我想问关于 AI 时代艺术的问题，就是及技术美学新的技术产生新的艺术美学标准，还有认知感知方式的评价标准，然后利用计算机能够创作艺术这件事，而在这一天最终到来之前，计算机的起步让我们有足够的机会去思索自己是什么，然后我们应当如何定义新的标准、新的认知和感知方式，然后是否会造成标准的失衡，然后我们应该如何从新的意识导出新的方法，谢谢老师。新的历史，新的意识，哦，新的意识导出新的方法，对，这个肯定是的，你知道吧？我真喜欢什么呢，就是说我在做着什么东西，我在做当代艺术，但是我要反思当代艺术的弊病，是吧？就是实际上你这个问题挺好的，就是说比如说哈，要我说整体的人类都在面对着一个巨大的一个面临着一个巨大的一个新的一个状况，这个状况有可能还会等很长时间，或者有可能很快就会到来啊！现在看来这个速度越来越快，这个时代到来的时候呢，我们今天讨论的这些话题都无效，都不值得讨论，你知道吧？啊，就像什么呢，就像这个我们人类以往的文学，这么了不起的文学是吧，啊，或者艺术，其实面对那个时代的时候呢，其实都无效，你知道吧？为什么这么说呢？其实我举一个例子就知道，比如说哈，这个 AI 呢，最后呢能给我们制造出很多这个 AI 人，对吧？哈，这些 AI 人呢和我们这些自然人是有巨大区别的。人类我们肯定得面对一个阶段，人类肯定面对，我们是面对不了。人类肯定面对一个阶段，就是说自然人和 AI 人相重叠的这个时代。再过一段呢，可能这个自然人就没有了。为什么呢？肯定的。因为什么呢？因为自然人个子又矮，长得又难看，然后整天生病，又不聪明，是吧？寿命又短，那肯定是受歧视的，或者是自卑的，那一定的。我们现在几乎所有的领域都开始受到挑战，而都开始慢慢的这个无效和不工作，你知道吧？啊，包括电影的边界，我们人的边界，这个真假的边界，是吧？哈，法律，对吧？啊，怎么界定这个
监控，什么是监控，或者说怎么界定这个这种什么，就是说肖像权的问题等等的，是吧？哈，我们今天所讨论的所有的事情，等那个时代到来之前，那一定是无效的，没有用，不用讨论的，因为那个时代它有那个时代的一个问题。作为收尾了，我挺感谢就是洞见这节目给大家这个机会，能和您一块儿听您首先跟您提问，然后听您讲解问题，然后我旁边这个帅哥刚才一直在说不要停啊，那个多讲一会儿吧。对，我们真的觉得挺幸运的，这个节目非常感谢这个节目。然后那个作为您来说，您既是一位艺术家，然后又是一位艺术教育的工作者，那么在您来这个位置上来说，那您是怎么看待这两个工作，这两件事情，然后您更喜欢哪一件，然后更多的觉得或者是影响啊、意义啊，或者您个人的喜欢啊，您更喜欢去做的哪一个，或者怎么看待？因为我本身是一个幼儿的美术教育工作者，然后我觉得其实现在小孩的美术教育也在探讨大概念呀，在做这个思维的一些影响和训练啊，可是有的时候我觉得这个东西在小孩的世界里，它是就当你想去做一些事情的时候是蛮无力的，因为你不是小孩子，这种感觉。当然，比如说，那我是艺术家，我喜欢做自己的创作啊。但是呢，我说不上喜欢教育，但是我喜欢和年轻人讨论艺术。我和我的学生、博士生、研究生都是，其实我们就是在讨论到底什么是艺术。其实我们就是做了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各种材料什么不知道是什么的东西才值得做，你知道吧？做出了这些东西呢，交给李军老师这样的人，因为前两天他有一个，我听说他有一个课题，一个题目就叫什么，洞见艺术作品的洞见啊，是吧？实际上这里头就是说，他们的任务是什么呢？洞见咱们的作品里到底有什么东西？因为呢，他们费劲，是因为我们给他们提示的东西呢，都不是现成的知识概念所能够解释的。这是好的作品，啊，而他必须呢整理，这跟随或者研究这个艺术家到底怎么回事，以及和社会的关系，最后总结出新的概念。如果这作品有新的概念的话，从而把这个东西交给人类的文化界，我们其实是通过这个东西对人类起作用的。当然，服务性的东西或者说幼儿的教育，这都是另外一个东西。但是最核心的东西是这个。你知道吧？那艺术家最终做的是什么呢？我老说，艺术家真正的本职工作就是完成你刚才说的，必须找到一种什么样的一种具体的艺术表达法，把你要说的事儿说出来。你可以是了不起的思想家，但是呢，你，艺术史不会理睬你，因为你没有完，你天花乱坠说了很多思想，但是你没有完成艺术家该做的这一部分事情，那艺术史就不会理你，你知道这意思吧？就是这么一个东西。当然，你刚才说这个艺术幼儿的艺术教育，哈，这是一个特别难弄的命题。其实从某种程度上讲，哈，孩子身上有一种非常特殊的东西，是我们成人消失的。包括特异功能，包括特殊的感应，包括什么东西，我相信孩子身上是有的。而那个，这个，但是随着孩子成长，我们的文明和规矩不断的在损害这些孩子，最后损害成像咱们这样的人。其实事实上他就是这样的。所以我的一个比利时的一个儿童心理专家，他跟我说过一句话，我印象总是很深。他说，我们人类一生的目的就是要找回我们失去的东西，你知道吧？他是就是说，而且你会发现哈，我其实有一段特别想那个整理这孩子说出来的话，
那实在是太精彩了，我跟你说吧，不管是文学描述还有哲学的思想和这个什么等等所有的领域，这些孩子出来的话哈，就至少是最到位的，你知道吧？比如说那有一次我跟我女儿去接她放学回家，她就问我这树是什么树，我说我不知道，我爸爸得回去查一下这是什么树，在书上什么都有，我说，她就来了一句，她说书里除了文字什么都没有，你知道吧？那不是就是天书的命题吗？我费那么大劲，而且天书这么受欢迎，这么受到这个批评家们的各种各样的评述，就像那个张环他儿子，有一次就是他在前头走，他儿子在后边那个走得特别慢，后来张环就说怎么了你？他说我这个腿里有很多沙子，是他麻了，你知道吧？这是一个，这就是一个很精彩的文学描述，对吧？所以这个是就是说，你知道吧？这涉及到一个艺术教育的问题，涉及到美术学院给我们的什么东西，是吧？我们是不是有能力能够把自己最有价值的那一部分，怎么样保护起来，你知道吧？好的老师就是说，发现你这个人的到底是宝藏在哪儿，然后给你一个缺，给你找到一个挖的什么叫什么一个口，这个口得找对了，你知道吗？具体怎么挖其实是他自己的事情，好吧，那就这样，就这样，谢谢大家，谢谢。